土瓜灣昨日揭發棄嬰案，一名連臍帶初生女嬰被棄於大廈梯間，事發在永耀街16至18號一棟唐樓。在昨日晏晝4點幾，住客張先生落樓途經一樓梯間，發現一名連臍帶女嬰，大驚之下致電報警。警方接報後到場，懷疑女嬰遭人狠心遺棄，救護員將女嬰送往伊麗莎白醫院檢查，證實健康良好。現場附近一間店鋪天眼影低一名懷疑是流浪女子，手抱嬰兒進入大廈後離開。警方憑天眼片段追查，迅速在附近大廈拘捕懷疑是遺棄骨肉的狠心媽媽，